午休时间，上课，下课，很棒，非常好，优秀。请圈出有 U、G 拼音的字。小女孩喜欢骑马去旅行。下雨了。女孩穿了绿色的雨衣。雨停了，小女孩骑马回家去。小鸡小鸡数飞机，飞机小鸡有几个？我们都来数一数。我们午休时间吃点心。上课时，大家一直很认真听讲。小朋友们在打手球，原来下课了。他们一边唱歌，一边跳舞，他们很厉害。他常常考100分，非常好。我的爸爸妈妈很优秀，因为他们会做很多好吃的食物。我们午休时间吃点心。上课时，大家一直很认真听讲。小朋友们在打手球，原来下课了。他们一边唱歌，一边跳舞，他们很厉害。他常常考100分，非常好。我的爸爸妈妈很优秀，因为他们会做很多好吃的食物。海洋里的世界。星期天，爸爸带钟钟去夏威夷的海边潜水。这是钟钟第一次潜水，他非常兴奋。钟钟和爸爸戴上潜水面具，在清亮的海水里，他们看见许多热带鱼。他们还看见石头边上的海马、海星、小虾等许多海底小动物。钟钟想，海洋里的世界真美妙啊。钟钟正玩得高兴，忽然一群小鱼游过来咬他的臀部。钟钟吓得马上游回岸上，原来钟钟的口袋里面有食物，他下水之前忘了拿出来。一，钟钟和爸爸去哪里潜水？二，钟钟为什么很兴奋？三，钟钟在海里看见了哪些小动物？小鱼为什么咬钟钟？连一连，海马、海星、海洋、口袋。